年节一过，玉里地区的农民已经在田间忙着打田、插秧，希望将第一期稻作赶快耕作完成。不过寒流来袭，形成低温，农民在田边特别取火取暖。你是在跟人家烤火啊？哎，农年就是这样的。这样比较不会冷一点。哎，对对，比较不会冷。今天早上还好哦，晚上的时候会比较冷哦。年节假期陆续两波的寒流报道，初二到初四的低温之后，接着初六又一波冷空气。秧苗育苗场表示，冷空气会影响秧苗生长，也可能会造成冻伤。是老外咪刚刚你啥个你嘛？你刚刚还是老外？啊，是老大对，这个来下接近啦。现在就是慢一点，没有别的方法，插下去它也不会长大。今天有比较好了啦，你像昨天那个六度那个很容易秧，很容易死掉呢。哦，温冷的话秧会死掉。寒流来袭，花莲县政府特别呼吁种植农粮作物的农民，雨粒化中或生意初期的秧苗，可以利用布置布或塑胶布覆盖，并随时清除布上的积水，防止低温冻伤。寒流离境后再掀开覆盖的材料，以插秧的田区田间灌溉水深，不得淹没秧苗，以保护秧苗。待气温回升后则恢复正常水位灌溉。同时寒害具有迟发性，如发生农业灾损，请农友主动向当地施工所通报，县府将邀请相关单位依农业天然灾害查报作业尽速办理。原始新闻访问了花莲义岭采访报道。